痔疮跟又息息相关吗？这应该是这样说哈，痔疮哦，再怎么大哦，它也不会变。这很重要，不要把跟痔疮混在一块。对，这个是两件事情。医师来找茬，为你来解答。大家好，我是医药记者王瑞玲。其实今天屁股真的有一点痛啊，有点坐立难安。为什么呢？知道瑞怡姐的人，大概也都知道我有痔疮这个问题，好吗？不过有痔疮了，有痔男生这种事情不要觉得害羞，因为一定要去治疗。所以今天呢，瑞怡姐特别请来了大肠直肠外科的医师陈子安医师来跟大家讲讲什么是痔疮，你得了痔疮会有什么样的一些症状，还有衍生到什么样的程度，帮你好好从痔疮检测到你的肠有没有病变。我们请到的是陈子安医师。大家好，我是陈子安医师。陈医师，你知道我菊花有问题吧？因为他看过。因为痔疮，坦白讲，是国人真的蛮常发生的一个隐疾，对不对？因为痔疮它其实是一种正常的生理组织啊，所以严格来讲，应该是所有的人都有痔疮，只是内跟外。对，只是说它有没有发作起来，有没有到影响你的生活。哦，那如果说没有发作的人，他会怎么样？只是便血吗？还是说他有什么症状吗？因为它是正常人就需要的一个结构，所以说你说痔疮有本身它是有它的功能存在咯。我们人应该这样想象，我们肛门括约肌在合起来的时候，其实中间还是有一个小洞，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靠这个附近的黏膜它的特化形成的组织，就类似一个瓶塞一样，把这个洞塞进去。对，这样子你放屁啊、大便啊才不会漏出来。哦，所以痔疮其实是有它一点功能性存在哦，所以每一个人都会有。对，但是问题就是我们人是站立的动物然后我们也会常会走动啊，然后又要大便啊，所以久了以后，的确这附近的黏膜会松弛。因为每天都要进进出出，进进出出，所以久了以后呢，它可能那个塞子就变得太大了，滑出来。所以就会产生我们印象中痔疮的症状，像流血啊、疼痛啊，然后上完厕所不好清洁啊，这些就是正常的组织变得太大，所以反而影响到生活。这个就是痔疮的症状。那陈医师，如果这样讲好了，有痔疮，其实我有忍了好几年，我都不理它。可是最后就像你讲的，它会去摩擦。如果真的都再不理它呢，它会变成什么样？对我们临床上我们要处理痔疮大概就两种病人是一定要处理的。一种是他流血流到太夸张，已经到贫血，会影响人的生活。我有我之前会有对，像这种就一定要开刀了。另外一个是疼痛，有时候真的太肿的时候，真的大到会很痛，然后影响到你日常生活、工作，甚至痛到不能上厕所，这个我们要靠手术来解决。所以记得大肠直肠外科医师是专门帮你处理痔疮的人，不是医美哦。陈医师，你是不是有收到很多医美的一些案例？的确有一些很轻微的痔疮那我们在经过简单的局部麻醉或者是舒眠麻醉，就可以处理，没有错但是很多病人他会想要去处理，是因为他其实已经很严重了。因为手指头，你知道，以前我最长的那根手指头要伸进去都没办法塞回去呢。对啊，它都掉出来呢。所以痔疮如果真的够大的时候，有的时候你用很简单的麻醉或设备没有很完善的来处理，的确是没办法做得很好所以我个人也不是很建议说很严重的病人在一般的诊所就处理了，那反而有危险，也不干净，就是不能断根，对不对？而且也怕是会产生什么后遗症，因为有时候你可能受限于诊所的设备啊、医生的经验啊，毕竟不像我们是专科医师嘛，所以也许没有办法做到病人很满意，甚至产生后遗症。所以我个人还是建议要在医院，然后找合格的大肠直肠外科专科医师来处理痔疮。对啊，你们不要觉得屁股那个位置菊花台表面好就好，其实要从里面开始慢慢的精雕细琢，把它弄得干干净净的，它才可以复发率降低。对，我刚说过，痔疮其实是每个人都有的组织嘛，所以我们开痔疮其实就是像把一件衣服改到合身，把太大的东西修到刚刚好。所以呢，你如果没有经验的医师做，第一个他可能做到过头
把多的都消掉。对，这样就变成说你人穿很紧的衣服这样。对啊，因为我们没有多的黏膜，所以它没有办法扩张，一伸展就崩开来了，就裂开了。哎，不然就是它切不够，就变你人穿很松的衣服，哦，它还是在那边吊在那里，对。所以我们痔疮就是要修到刚好。对嘛，所以瑞玲姐的痔疮在哪里呢？就是大肠直肠外科，好吗？帮你做这样的手术。饮食啊，我觉得都已经老生常谈了，叫你吃清淡都不可能的啦，因为吃清淡也会得痔疮。我个人是这样想哦，其实我们传统上我们都以为是便秘所以容易造成痔疮哦，但是容易拉肚子，一天上厕所很多次，其实也是容易产生痔疮。我就是那个人怎么办？那我是大肠急躁症对，因为现在人生活紧张，然后外食嘛，然后又喜欢喝咖啡啊、牛奶啊、优酪乳啊，这些都是会促进肠蠕动的东西，所以会变成说你一天上厕所好多次。本来我们的肛门的原始设计是让你每天上个1次这样，结果你一天上了3、4次，所以它当然慢慢就松掉了，所以就会比较早产生痔疮的问题。那也不是我愿意，他就像每天进出那么多次啊，难怪我比别人还要松，难怪我今天真的终于找到我为什么容易得痔疮的原因，因为从来没有个医生会告诉我说，原来我们进出那么多次也会得痔疮，不是你久坐久站就会得痔疮哦。那如果说像真的你得痔疮的话，有一些比如说外科的手术可以治疗。那如果要多轻微，因为我现在市面上有很多那种有没有擦痔疮的药物，那个擦多了会怎样呢？传统上的痔疮药膏都是有类固醇，那皮肤越保卫。对，所以擦久皮肤就会变薄，然后可能也会瘙痒啊，这些症状会出来。它真的是有效的，就你如果真的在急性发作的时候，痔疮真的很大一捧啊的时候，的确你擦药膏会比较快好，这个是没有错的。但是我们不能把痔疮药膏拿来当保养来使用。哦，不可以哦，因为我知道很多的民众他都会用痔疮药膏来保养自己的皮肤，而事实上这一支药膏里面含有类固醇，没有草本的不要随便用，好吗？这是我们一直强调一些天然的东西。好了，如果讲到痔疮，大家会想说，那痔疮跟大肠癌又息息相关吗？这个问题我觉得也是老生常谈了，但是这个关联性到底大不大？这应该是这样说痔疮再怎么大它也不会变癌症啊。这很重要，不要把肿瘤跟痔疮混在一块。对，这个是2件事情。但是有一些比较低位的直肠癌，就是肿瘤在肛门口附近的，它会产生出血啊，然后会让你一直想要上厕所啊，这些症状可能跟痔疮的症状就有一点类似，所以就会变成说，有一些人他以为他是痔疮的症状，其实是里面的直肠癌，是这样子。那直肠癌有没有办法透过像你这样，我们都知道大肠癌需要用粪便潜血检查，对不对？对。那直肠癌有办法也可以用粪便潜血检查吗？一样可以啊，也是一样，都是用一样的方法。对，我们临床上是这样，我们大肠大家都知道，就是从肚子进去这样，大概有1公尺多这样嘛。但是我们在肛门口进去那一节10几公分的那一节的大肠，我们特别叫它做直肠，它其实也是大肠的一部分，对，所以它也大肠的一部分。我这样我有点自私，你知道为什么？因为现在是等于我问诊时间了，你们不要羡慕。如果你们想要问的话，可以直接在下面留言，你也可以跟我一样问到陈医师。那我今天要问的是说，你看我之前在健检的时候我曾经在我的直肠里面找到一颗肿瘤，然后而切下来。那它有没有可能再复发，或者是成为癌变的几率？可是我大便没有流血，我痔疮已经割干净了。我好赤裸，我跟大家这样讲。如果现在大家吃饭的时候，可以放下你的筷子，好吗？瑞玲姐割的应该是我们常说的大肠的息肉。息肉是这样子我们大部分的大肠癌应该有8成到9成的大肠癌或者直肠癌它是从息肉开始长。就在息肉的时候你没有处理，它息肉慢慢会长大，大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它上面会开始癌化，这个时候才慢慢会变成我们讲的癌症。所以其实大肠癌它是一个可以
预防的癌症，因为你只要有做大肠镜，我把息肉切除，理论上你应该可以预防掉8%-90%的大肠癌。哦，所以我在做肠镜的过程当中，医生在看的过程当中，都先把你拍尿给它切除掉，可是它复发的几率就不会很大，还是有可能会长的，因为我们大肠很长，很长啦。对啊，你们吃猪大肠也知道有多长，好吧？所以再长息肉的机会还是有啦。但是这个同一个位置呢？同一个位置这个就不一定了。对，因为我们现在的观点是这样，我们认为息肉从长大变到癌症也许要5到10年，一个蛮长的时间。所以在这个时间内，你只要在还没有变癌症之前来做大肠镜，把息肉切除，理论上就可以预防大肠癌。所以它其实是一个有很充裕的时间让你预防大肠癌。可是重点是在于你要定期做，因为大家都很怕做这个检测啊，因为这个检测就是会有不舒服。可是现在有一些新的方法，对不对？甚至说让患者可以更舒服的方式，对不对？对，我们现在大部分病人其实是接受无痛大肠镜检查。无痛大肠镜检查并不是说那个大肠镜跟传统大肠镜有什么不一样，就是像手术一样，我们麻醉了，病人没有意识的情况下，我们才做大肠镜。这有几个好处啦。第一个是你在没有痛的时候，我们医生做大肠镜就可以比较容易做到全大肠。你如果没有麻醉，可能我做到一半，我要病人哀叫不能动，所以就算了，今天就不能做了。第二个好处是，万一你真的有息肉，我们在切息肉的时候，你又不会动，我们医生也比较好做，因为现在健保是没有给付无痛大肠镜所以如果病人经济许可的话，我们是建议你，如果担心你害怕做大肠镜遇到的痛苦不舒服你害怕这些，所以不敢做的话，那我是建议可以考虑做无痛的大肠镜。因为大肠镜也不是年年做啊，对不对？就是至少如果说你发生了一些病变的时候，或一些息肉的时候，切完了大概隔多久我们可以再做一次？我都这样跟病人讲如果你这一次做大肠镜是完全正常的话，理论上应该可以至少5年不用再做检查。很划算的5年呢，你的肠子干干净净。那如果有问题的，但是如果你是有息肉切除的话，如果是比较大一点的息肉，我会建议可能我们隔年再来做一次。隔年再做，那直肠息肉也算吗？直肠肿瘤也算吗？但是如果说你的息肉不是很大，然后看起来我们化验的结果也不是那种马上就会变癌症的息肉，那也许2-3年再做一次也 OK 了。所以定期做大肠直肠镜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不要害怕，因为你肠子只要没有事情，可以撑5年；肠子有事情也没有关系，可以去找陈医师，马上帮你清得干干净净，然后隔几年去处理，总比变癌变好吧。所以呢，肠道好人不老，这是一定的。我们今天谢谢陈子安医师，谢谢云姐，谢谢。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你的小铃铛。我们下支影片很快就见面喽。巴黎杂志引领女性发掘自身美好价值。